我是小叮当，一直有小可爱催我玩透态混泥。如果只是透态没啥好玩的，不如今天就选我泥架子中所有带填充物的透态吧。这里有个小长条，这里有一个冰块泥，这里还有两个糖果机，蛋蛋家的这个毛球泥也算，这里还有一个赠品泥纯透态。既然是带填充物的透态，那当然不能少了我店里的男女朋友，这两盒这么仙气，今天的颜值一定不会差。先来这个冰块泥打个底，过年前买的，已经有点微容了。再来一个蛋蛋家的赠品泥，查克与布朗，这盒泥填充物好多呀。再来我的女朋友和男朋友，你们真的不争气啊，也是有点微容了。这两个本来是做好要拿给小侄女玩的，但是她去学跳舞，已经很久没来我家了，只能把你们先混喽。再来一个小长条，还有它的填充物，好家伙，这个直接化成水了。最后一个勉强勉强还行吧，把他们的填充物也倒进来。这个颜值嘛倒是不丑，就是透态也太粘手了，又加了一些些泥水，现在的手感就好多了。还有我现在很后悔把那一瓶小粒粒倒进去，感觉蜜孔都要泛了。哎呦我的天，一扯狂掉珠子。别说哎，这个泥现在的手感玩起来还挺解压的，填充物特别的多，但是不硌手。这些小点点现在好像有磨砂的效果。好啦，老规矩，想看我用什么材料混泥，在评论区告诉我吧。下期见，拜拜。